讨人的命运，全风命顶通吃论。有时想要休困，也难安稳，江湖床无分。想要来换身份，日头远，甲阮离情远。惊咱离论，打阮的自尊，心内无怨恨，坚心放弃，真爱江湖饭，自由自在度阮的风雨。乞讨人的命运，全风命顶通吃论。有时想要休困，也难安稳，江湖床无分。想要来换身份，日头远，甲阮离情远。惊人离论，打阮的自尊，心内无怨恨，坚心放弃，真爱江湖饭，自由自在度阮的风雨。想要来换身份，日头远，甲阮离情远。惊人离论，打阮的自尊，心内无怨恨，坚心放弃，真爱江湖饭，自由自在度阮的风雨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今仔日阿杜来给恁介绍一个真乡土气味的俗语，甲娶某前、娶某后拢有关系。叫做袂娶是鸡喙，娶了变鸭喙。咱先来看一段，袂娶是鸡喙。阿坤的啊！爱看。我甲你讲哦，我今日要来去市场买菜，头趁的囡仔你困啊吼。你还记得哦？迄内底迄批哦，你甲我煮好，阿芳大甲我收收，碗甲我洗洗，头发甲我扫扫的吼。爱记你做哦。好，我知啦。你倒来啊，我就拢做好啊吼。阿君啊，是啊。高仔，高仔。讲真诶，你有够闹鬼，你娶某是娶假的是哦。你无听人讲男主外女主内啊？什么这洗衫啊、煮饭、带囡仔，这洗碗这款的因的代志啊，这嘛是叫你做。这大迄辛苦的代志，我做了紧。但你无听人讲是哦？某是钱娶呢，计少扒落去啊！你惊什么？若搁想计少，换一个烟口叫伊起来遐，明天当就明天当。
哎呦，姐啊，你讲啊煞对，什么唔对？你伫要娶某啊，讲话还较细致咧。我娶了嘛，上款安尼啦。嘿，你看长青未娶进前，甲交情安弄交相加，这叫做未娶是假喙。啊，所以咧，即摆等长青娶了，看伊变做啥款诶。姐啊！叫你洗衫，你想洗啊无啊？你皮啊皮好啊，拢皮好。皮好啊，我内衫内裤你啥无遐洗？啊，无诶，迄唔通洗啦，查某人诶内衫内裤哦，洗了到底手气歹。啥人来啊？我即摆手气都好啦，歹。我叫你洗你就洗啦。好，洗。对啦，我小等，我来迄个隔壁遐吼，人讲摕一包珠宝，我要来去看。好。啊吼，迄个线骨水甲我传落听无？洗骨水迄就唔免，咱兜迄水电铺的呢，迄老的就烧啊啦。啥物老的就烧啊？你煞袂晓迄水甲我传后边，等我转来洗，啊会晓袂晓？好啦，我水甲我放后边哈。好啦，迄水啊，就讲先放，是讲安尼较袂遐烧啦吼。可怜。姐啊，哎，我拄则看迄幕甲顶回你甲我讲的无啥共款。你毋是讲某是用钱娶的，啊叫伊画一个烟火店面遐，徛迄个计照站啦，乖甲哪到啊？即摆啦，我咧甲你某洗来裤。闹鬼代志，记到遐条要死哦！你也是知影啦。阿群啊，你算毋知伊甲伊弄交相加，迄个情形，甲伊结婚后的情形拢颠倒变，这叫做未娶是假喙，娶了变鸭喙。妈。